来关心地中海风暴扫过利比亚的东部，造成当地2个水坝崩起，即马水尾城市在做大水，上无已经造成5300个人死亡，而且佫有上万人失踪。有专家即马是认为讲，因为利比亚清在咧内战，基础建设根本就拢无咧顾，所以才变甲遐尔严重。厝拢倒了了，歹歹去，车有互土石带掉咧，互大水冲过城市，敢若炸弹炸过共款。风暴丹尼尔侵袭地中海国家，中从利比亚东部沿海城市跌落。根据当局讲法，大水河造成2座大水坝崩起，冲走跌落。当地的村庄甲真济桥造成几若千人死亡，上万人来失踪。有一寡病院即阵已经无法度运作，停尸间的尸体侪甲藏袂落去。عدد الوفيات اللي حاليا في القسم هذا بالذات 1700 وفاة إلى الآن نحصر فيهم موجودين قاعدين في الممرات صوروه صدق أنها نكبة مما تعني الكلمة وضع مأساوي صح 这场灾难发生伫礼拜深夜，真侪人也伫咧困袂好走出来。有跌落的民众讲，迄暗捌听到真大声的爆炸声，因随即知影讲水坝已经崩起啊，大水真紧沿着河川对山顶冲向村庄。而且初步的外来援助一直到灾害发生36点钟了后才到位。Part of the roads accessing Derna have been destroyed, so the city is isolated, and efforts to reach the city via sea haven't materialized yet. Of course, there's the bigger problem of the political impediments to aid. 利比亚长期互东西2个敌对势力控制，政局无稳定，一直发生内战，掌权者忽视国家基础建设，才造成即阵救灾困难。另外，有国际援助一般经由西部控制区来进入，为伫东部的灾区想要得到救灾资源，也系地方的政府来答应。军土耳其救援队已经到利比亚，邻近国家的救援团队也陆续来投入救灾。公视新闻，杨干编译。